该死，把那个白人拖来当人质。可恶，怎么会，去死。哎呦，我的腰都清理干净了。老板，现在怎么办？我刚看了下他们的车，汽油还够200公里。剩下的路我们自己走。那些难民呢？小兄弟是不是傻了？现在自身都难保，还考虑难民？怎么了？那么看我？恐怖分子的巡逻队已经到了这里，他们已经遍布沙漠了，而我们不属于这里。有了足够的油，我们直接去最远的安全地带。如果带上他们，那目标太大了。你小子魅力可真大，后座这小妞已经迷上你了吧？谁让我心太软呢？行了，局势我已经跟你们解释过了，把你们救下来，我们已经仁至义尽了，大家就各自安好吧。怎么了？我向真主祈祷，若你能惩戒那些魔鬼，即便你信仰异教，我也愿作为沙漠的礼物，成为你的妻子。啊，这什么情况？拜托，请带上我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看他之前的样子，应该家人早就不在了吧？哎，好吧，先把他带到安全的地方吧，就再同情心泛滥一回吧。果然被拒绝了吗？也是啊，我也只是个累赘罢了。哎，可以上啊。先说好啊，我只是决定收留你，你那什么，我就当没听见啊。就这样，我们多了一名乘客。我说，你真的不考虑一下？我专心开你的车吧。我也愿作为沙漠的礼物，成为你的妻子。求你，别说了。唉，难办了。唉，总之，先回国吧。总算回到这该死的 M 国基地了，你看，据说有熟人来见咱们。老板，你也是 M 国人？这群人是干什么的？这一趟折腾了这么久，不知道国内那边怎么样了。没事的，医生，好久不见，这里是安全的。等我朋友解决点事，就马上离开。你好臭啊！看来战乱区的人民对这些国际警察不太感冒呀。真没想到是你救了罗伯茨那家伙。还记得我吗？布鲁斯、三亚。哎，你怎么也在这儿？雇佣兵嘛，谁出钱谁就是老板。那这么说，让我大老远从华国跑过来这事儿，跟你也有点关系喽？没有没有，我只是负责现任老板的安全嘛。就那个劳伦斯·奥尔登 ，M 国探员，都是他们和罗伯茨的事情，多半是触及了某国的利益。先陷害一手，再装救援，缓慢拖几天，拖死就赚了，拖不死就下一波利益交换喽。哎，话说你跟我说这些没问题吗？这些尼克都没给你解释吗？尼克，除了告诉我行动的就我们俩，基本就没再说过话，就说他老板之后就更别提了。也是。请不要把我的个人信息泄露给无关的外国人，布鲁斯先生。还有，我们需要马上回总部一趟。好的，老板。总之，就是这么个不好相处的家伙。我先走了。想不到还能碰到布鲁斯。雇佣兵嘛，这回他老板马上要升职喽。升职？是因为你们达成的协议？差不多吧。为了防止特殊情况，在敏感地区做军火生意的时候会动点手脚，例如
某个炸弹被我偷装了 GPS 定位信号，这批军火会被运到哪儿？你发挥一下想象力。哦，他们靠你来定位恐怖分子。对于劳伦斯来说，怎么也是大功一件。不管这些事了，咱们呀去喝一杯，我请客。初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